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The Traveler 币圈周报，给你带来每周最值得关注的币圈消息。好的，现在我们来看今天的第一则新闻 ，KuCoin Fund。近期在推特有留意到关于 KuCoin 的一些传言，也是闹得比较大的。就是说 ，KuCoin 的理财产品呢，它提供着一个超高的年化收益率，然后 KuCoin 疑似有着流动性危机，而他们攻击的这个理财产品呢，其实是一个叫双币理财 （Dual Investment） 的产品。在说这件事情之前呢，我们需要先了解什么是双币理财。双币理财是一个由期权 option 延伸出来的一个金融产品，而它能提供那么高年化收益率，其实也是有它的原因的。首先，它不是一个保本的产品，它会有一个挂钩价格和结算时间。以 BTC 双币理财为例，如果结算时的价格高于挂钩价格，那它就会返回你的投入的资产，还会支付你一些额外的利息。如果结算时的价格低于挂钩价格，它就会以挂钩价格去买入 BTC， 同时给你点额外的利息。简单来说，如果没有跌破挂钩价格的话，就是单纯爽赚利息啦。如果跌破挂钩价格，那你就需要以高价去买币，所以它还是会有一定的风险的啦。回到刚刚的话题， KuCoin 上的双币理财提供着一个非常高的年化收益率， APR 可以达到 200%， 反观币安上的双币理财只有可怜的 30-40%， 那证明 KuCoin 就是有问题的吗？如果你再仔细一点去看的话，你就会发现到 KuCoin 上的结算日期和币安上的还是有点距离的。你选择最相似的那两个产品的话，你会发现到其实利率其实也没有差得那么远。以这两个双币理财为例， KuCoin 上的收益率确实比币安来得高，可是它结算的时间差了一天，挂钩价格也差了100，所以 KuCoin 上多出来的收益率可以理解为是为了补偿额外的风险而存在的。而且加上用年化收益率去计算这几天之内赚的钱，其实还是有点不太直观的。 KuCoin 的第二个传言拒绝出示 Proof of Reserve 储备证明，但其实 KuCoin 官方已经早有发公告出来说明说 Proof of Reserve 已经正在准备中，会在12月初的时候发出来，同时也公布了所有热钱包跟冷钱包的地址让公众自行查看，所以我觉得 Proof of Reserve 这一点是不需要太去担心的。虽然仔细去查看这些传言过后，会发觉其实这些传言都不是一个大问题，但是由于近期 FTX 事件，还是建议大家如果不是必须要把资产留在交易所内的话，可以尽量提到自己的热钱包或者冷钱包上。因为币圈有一句很有名的句子， Not your key, not your coin，如果不是你自己管理的私钥，那代表代币就不属于你。接下来一则新闻，在两周前，也就是11月14日， Aave 最大的去中心化借贷平台和 CRV 代币遭到攻击。攻击者是在 Aave 介入大量的 CRV 后卖出，而 CRV 的价格也在短时间之内跌了不少。可是由于种种原因，开始有人去做多，去狙杀攻击者的仓位，所以价格开始上涨，越来越靠近攻击者的强平线，让 CRV 发生了所谓的轧空，也就是 short squeeze， 攻击者的仓位也同时遭到了清算，所以他必须要去买回更多的 CRV 去偿还债务，导致 CRV 的价格在短时间之内暴涨。这里也是有理由相信攻击者是亏了不少的钱，虽然这一仗是以攻击者的败北为结局，可是这也刚好显示了目前的 DeFi 去中心化金融是有多么的脆弱。也有非常的传言说，其实攻击者要攻击的并不是 CRV 代币，而是 Aave 这个项目。这里就必须要提到一点，就是关于 Aave 的 Safety Module。如果 Aave 有产生坏账的话，但国库无法补上， Safety Module 就会去增发 Aave 代币去偿还坏账。如果这个坏账够大的话， Aave 代币就会发生类似于 Luna 的死亡螺旋， Aave 会不断的去印钱，卖出后偿还债务。可是越硬，代币价格越低，能偿还的债务越少，他就必须印更多的钱。在适当的情况下，是绝对有机会可以把整个项目给搞死。虽然现在 Aave 还是活得好好的，但其实这一次的攻击对 Aave 也造成了不少的影响。这次的攻击以后， Aave 出现了260万颗 CRV 坏账，当然 Aave 也采取了一系列的措施去防止同样的事情再次发生。Aave 项目方采取的措施包括冻结了比较低流动性的代币的借贷，包括 CRV、YFI、1inch 等等，还有其他14种代币。然后第二步，项目方也对于部分币种的借贷设置了一个上限，还有也对 Polygon 的借贷市场进行了冻结，暂停是没有办法使用 Polygon 借贷市场，
当然还有其他非常多的措施。虽然说是被攻击以后，项目确实是受到了影响，可是我相信杀不死你的，终究会让你变得更强大。说不定不久以后可以看到一个非常成熟的去中心化生态。接下来这个新闻是关于千令龙头预言机的。千令在12月9日就会开启 Economic 2.0 Staking， 它会在当天对大众开放质押，直到总质押量达到2500万为止。但首先需要先来了解一下千令到底是做什么的。千令的核心业务其实就是预言机，预言机就是一个为链上项目提供各种数据的一个工具，例如为去中心化交易所提供报价、天气数据、链上产生随机数，都是千令的业务。千令在预言机赛道上基本上都是处于垄断地位的，其他竞争项目是完全没有办法撼动它的那种垄断。千令有一点常常受到诟病的就是它的代币经济学 Tokenomics， 因为它当前代币的用途基本上都是用来投机的，并没有一个可以长期持有的理由，而且它代币本身也是没有办法有效的去捕获价值。链上数据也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令的代币分布是高度集中的，前100名的持有者拥有这市场上 72.92% 的总供应量。有了 FTT 的前车之鉴，代币持有人过于中心化也是一个非常不好的现象。第二点就是当前令仅仅释放了 49% 的代币，还有 51% 并没有完全释放，如果在短期内释放的话，就会造成一个非常大的抛压，进一步导致价格下跌。 OK， 回到重点，千令的 Economy 2.0 质押，它的核心目的是为了去激励社群，也就是所谓的散户，还有更多的节点验证者去参与千令的生态。而参与的途径当然就是通过质押 Staking。 根据他把 Staking 当作减少卖压或者派糖果的项目相比，千令的质押更像是赋能令代币去推动整个生态的安全性和社群的参与度的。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它赋予了长期持有令代币的一个理由，而它的目标呢，就是成为一个去中心化数据供应平台，就像是 Web 3版本的 Amazon Web Service。 最后一点，千令版本升级的方法最初是有一个12到24个月的锁定期，可是项目方通过跟社群还有节点沟通过后，他们发现到其实社群更想要更偏向的是快速迭代跟升级，所以 Version 0.2 的质押会在9到12个月之内推出，到时候 Version 0.1 的质押者们就可以解锁他们的令代币还有他们的奖励。我相信缩短时间以后，可以尽可能的保持社群对于千令的热情，对令后续发展也是有非常大的帮助的。第四则新闻， Phantom 它曾经是一个辉煌一时的一条公链，近期的价格也是涨得不少的，从11月的底部涨了超过 50%。 当然这一次的上涨也是离不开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 Andrew Kanye，被誉 FTM 链上最重要的人物之一，他回归了。首先他是在他的 LinkedIn 账户上更新了一些奇奇怪怪的讯息过后，转到了推特，发了几篇文章和几张 memes。 而最值得关注的呢，是一篇名为 An Inside Financial Peek at Being a Crypto Company， 文章中仔细说明 Phantom 基金会的财务状况，它是非常的健康。到今年11月截止， Phantom 基金会有超过3亿美元的资产，以及年收入是有超过1亿美元的，目前现金流为正，是不存在任何资不抵债的可能性。而且也有说明 Phantom 基金会是如何使用他们独特的运营方式，在这个这样糟糕的大环境下依然稳定的在成长。我个人对于 FTM 短期的看法还是非常的正面，主要是有几个原因。第一点， FTM 链上的活动近期有着非常明显的增加。第二点，链上的总锁仓量 TVL 超过了 Chronos 跟索拉纳链。重点人物的回归，也就是 Andre 的回归，我相信他可以为 FTM 生态带来更多的创新和创造更多的价值。而且 Andre 可以说成是 FTM 链上的 V 神，所以他的回归很重要。接下来就需要去观察这一系列的叙事是否还会带动 FTM 价格继续上涨，还是会被这个恶劣的大环境给压垮，这个就只能交给时间给出答案了。第五则新闻，BitDAO 公链的路线图已经发布了。其实早在7月的时候， Ben Zhou 也就是 Bybit 的 CEO 就有在 BitDAO 的论坛发表，表示要开始研究 BitDAO 公链的可能性，而当时也是获得了非常热烈的讨论。接下来呢，就在12月3日 Mantle 也就是 BitDAO 公链的路线图才被正式发布出来。目前已知的信息有，主网上线的时间未公布，公共测试网和激励项目会在2023年第一季度上线。我个人觉得激励项目的话可以多去留意，如果有能力的话也可以尝试参与一下，说不定这就是下一个 Aptos 等级的空投。然后 Bit 代币作为 Mantle 的原生代币，经过了看不到尽头的下跌， Bit
终于等来了唯一一个赋能和唯一一个利好，作为 gas 代币。但由于 Mantle 也就是 BitDAO 公链目前所公布的信息不多，目前也只能多留意后续更新，看看它如何在这个公链战争存活下来。今天的新闻就到这里了，拜。强大让自己能够赚来的靠自己手，爱的人靠自己手，一生要靠自己走，活着得抬得起头，想要得到人生胜利，坚持不放弃，内化成金，拥有坚硬的心。